来到喵喵音乐台，我是不笑运气差，一笑脸就大的喵喵呀。有些歌曲呢，真的能让人中毒，听了一遍，旋律就在脑海中挥之不去啊，嘴里不由自主的就能哼出来。西方呢，将这种现象称之为耳虫。那今天呢，我们就来听听这样的几首歌吧。为了能够带给观众笑料，日本搞笑艺人古坂和人创造了一个中年大叔角色劈口太郎，并以这一虚构角色的名义发表了单曲 PPAP， 洗脑而具有节奏的编曲，在当年可以说是爆红啊，还曾在日本有线大奖中获得有线话题奖。I have a pen, I have an apple, apple pen. I have a pen, I have pineapple, pineapple pen, apple pen, pineapple pen, pen pineapple apple pen.The Fox 是伊尔维亚兄弟为了宣传新一季脱口秀电视节目开播而制作的宣传歌曲。歌曲在上传后不到3天就有了410万次的点击量，上线32天的访问量突破1亿人次，突破了鸟叔江南 Style 的52天记录。他们用无厘头的唱腔演绎了狐狸叫的多种版本，出现了各种天马行空的拟声版本，让网友们忍俊不禁呀。What does the fox say? What the fox say? What the fox say? Hatty hatty hat ho, hatty hatty hat ho, hatty hatty hat ho. What the fox say? What the fox say?江南 Style 在当年成为互联网史上第一个点击量超过10亿次的视频。同年9月歌曲 MV 还打破了吉尼斯世界纪录，成为 YouTube 历史上最受人喜欢的视频。很快呢，江南 Style 开始引起商业和政治领导人的注意，包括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也承认这首歌曲为世界和平带来强劲力量。오빤 강남스타일 오빤 강남스타일 강남스타일 오빤 강남스타일 Hey sexy lady 오빤 강남스타일 Hey sexy lady 最后一首啊，是咱们国家的神曲，覆盖程度从老到少，想必没几个人不会唱吧。这首最炫民族风、动感的旋律、贴近生活的歌词，拥有了广泛的群众基础。当年曾蝉联百度音乐歌曲 Top 527周的冠军，更当选为2012年第11届 CCTV MTV 音乐盛典年度最受欢迎金曲。你是我天边最美的云彩，让我用心把你留下来，悠悠地唱着最炫的民族风，让爱卷走所有的尘埃。你是我心中最美的云彩，这么美就让你留下来，永远都唱着最炫的民族风，是整片天空最美的姿态。好了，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喜欢记得点赞、收藏、转发。今天拜拜，明天再见啦。你心中动人的天籁。